子宫颈口病变这种妇科常见的癌症是健康隐形杀手。一名50岁女台商，早期两次抹片都正常。 到中国经商10年，因为忙碌忽略检查，最近几个月下体开始异常出血，而且无法正常排尿，才发现罹患子宫颈癌。10年不做抹片就整个就末期了，这个是非常压抑，连那个尿都解不出来，因为那个输尿管都被侵犯到。 肿瘤压迫到肾脏，输尿管造成排尿障碍，癌细胞还转移到其他器官，治疗过程非常辛苦。你做了以后，才知道家己身体对不对，对吧？要医较紧。我有个亲戚，他因为他没有做，他后来他走了。 我每年两年都会定期做一次。医师提醒，子宫颈癌的元凶是人类乳头病毒，接种疫苗能降低感染风险。定期子宫颈抹片筛检有助早期发现。感染到人类乳头病毒，通常5到20年就会变成侵袭性的癌症，就有那个风险。 病毒可以隐藏在体内很长一段时间，渐进式发展成癌症，尽早揪出病变，治愈率越高。大爱新闻中部综合报道。